这个椅子20万，就是这么扯。每天晚上无聊在那边摇，等我死掉的时候，我灵魂就是在这个椅子上面。我的门口有一张单椅，它这个椅子非常的特别有名，也是非常经典。它是焚烧，它的这个纹路，它是真的拿椅子，然后去用火这样子烧出来，所以它做出来的每一张的感觉都不一样。可以问他的金额吗？我觉得我们今天都不要讲到金额，不然我怕那个很多网友酸民就觉得我在炫富，我在炫什么？对，我们今天纯粹讲设计对家的热爱。我这张是大概6、7万啊。我觉得我们今天都不要讲到金额。如果你要看不起我的话也没有关系啊，这张6、7万啊。我跟你讲，这地毯13万啊，这个椅子20万，就是这么扯。每天晚上无聊在那边摇，等我死掉的时候，我灵魂就是在这个椅子上面。然后其实这边有一台很特别的，这台打电动的机器，它是真的是手绘图的，就有点像以前很早以前那种电影海报，有没有？它是用手涂的。好，先打一把。小胖帮我拿一个椅子过来，拿红的那个。你们打这个游戏都选谁？我一定选我朋友大院的。一到墙角就对了，有没有？14秒内解决，拜拜。三国志也超好玩，我可以花1个晚上来打这个游戏呀。拜拜。好了，不打电动。好，不要玩了，关掉。其实这边有一个烟灰缸，偷偷跟大家讲，我的私房钱就藏在这里面。私房钱就藏在这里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爸爸，宝贝，好，我们现在蕾蕾，我要跟你讲一件事，我们不是要搬家了吗？所以呢，我现在要带你去看我们的新家。我们会进去吗？会进去。那我们可以把上面的那个升起来吗？你根本就知道嘛。你知道我们的新家是什么吗？我走错边了。要进去对不对？不是，是应该是那边。后面。要爸爸要走过去。哈哈嘞你。好啊，你就吃你的东西，嘲笑我啊。在附近喽。还在弄。那台什么？哪一台？你要看到了。你想要上去吗？好，走，蕾蕾去看吧。弟弟这边，看到。脱鞋了。对，脱鞋，请脱鞋。怎么样？这就是你的新家。我的新家呀。对呀。车子那么小。不错啊，车子就是这样啦。这个上面呢？没有，我现在要拉下来。我要上去。你从那边上。太好玩了。哎，弟弟可以吗？开了。妈妈。嗨。以后你们就睡上面。好。我还没上去过耶，其实。爸爸，我在上面，还怎么办？蕾蕾，你下来一下，我带你看这边。它是洗手槽，这是瓦斯炉，这个可以煮饭的。这是冰箱，这是衣柜。哇，衣柜好小哦。要去恁兜？嘿，对哦。哦，啊去那里啊？嘿，这是我新厝，你看嘛。在上面。大，我起码要大家。敢若大只，我这个车啦，行到倒迄，我倒迄。哎，对。你拢从塞到这款的。哎呀，爱胜啊。有几个月都是这个问题。我们的备案都是汽车旅馆，不用担心。有很大的一个问题。有怕你们时间没有去抓准到那个。可能要被解决化。好，面对吧。
没有没有，这是用改的啦。它是本身原厂就是内装的。哦，真的哦。哇！一定要录影才行吗？平常工作不能吗？其实可以啊。不是说好没有要继续冒险，真是没办法，苦了是小贤跟小孩。你苦不苦？你苦不苦？你苦，你说点话，快！你苦不苦？没办法，我每天回到家打开门那一刻就是最放松的时候，所以我辈子都不会理解你在干嘛，只能这样啊，以后就靠小孩把你们锁住啊。啊，那你们继续哦，反正在台湾我就不担心了。OK， 随时把你们抓回来。嗨，早。